今天我带大家做一套流感预防的拍打操，可以固本培元，调畅气血。预备式站立，双脚平行与肩同宽，身体放松，双手自然下垂于身体的两侧，调整呼吸，平心静气。30秒之后开始练习。第一节拍打肺经，肺经位于我们手臂内侧上方，就是靠近你大拇指的这一侧，从肩膀一直到手腕部。接下来我们来拍打肺经，先伸出自己的左手手臂，用右手持拍打棒，从肩膀开始，一点一点地沿着肺经拍打到你的手腕处，力度适中，不用太大，速度也不用太快，重复拍打3次。好，来换另一侧的手臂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感受去拍打，3次、9次，甚至是21次。你也可以左右两手臂交替拍打，慢慢地沿着你的肺经一直拍打到手腕。